如果肚子胀气，一定要学会用它，因为我们年龄大以后，身体的排气能力减弱。过去经常讲的话，冬吃萝卜夏吃姜的概念。但是你记住，我们老年人很容易胀肚子，因为年龄大了，他这个胀气的这个排气能力减弱。一旦有胀气的时候，拿这吹风机热风往这一吹，吹个2-3分钟，立马就好。还有一个，就便秘的时候，如果排便不顺畅哈，就拿这个也吹一吹，特别好用。还有一个什么，就是比如说我们要是头疼，或者说这个咳嗽，马上进入10月份以后，拿着吹风机在这地方就上下来回吹，特别能解咳嗽，还有咽炎、咽喉不舒服，还有着凉、这个流鼻涕、轻微的感冒，就是用这个吹风机一吹啊，特别的有效。你不要只光吹头发，这个对我们中老年人非常好，包括小孩。你像我们家孩子一旦不舒服、出汗了，出汗的时候不要穿着湿衣服，拿吹风机在这个地方从这里给打进去，给它吹干，防止后背受凉。后背受凉对心脏也会不舒服，所以这个大家好好用一用，就在生活中啊，它是随时随地都有效。包括还有什么呀？你要膝关节不舒服啊，或者说我这个髋关节不舒服，你哪地方疼，哎，你就可以在膝关节吹一吹，能防止这个膝关节啊走路有时候发软，就是非常有帮助的一个东西。是的，像我们老人都是最怕就是摔跤，对，一摔跤我们容易发生骨折，因为我们的骨头啊变脆了，没有那么结实了。我们尽量避免让自己摔跤，尤其马上夏天过完入秋以后开始变冷了，我们的膝关节就会有不适感了。跟工作人员说我膝盖不舒服，工作人员就会用吹风机给你吹一吹，解一解膝关节的表寒。你要肩膀不舒服，也是用这个吹风机。你吹完以后，咱们能避免老人摔跤，因为老人一摔跤，好多问题就都来了。你像我的姑姑就是的，摔了一跤，大腿骨折，卧床几个月就伤气了，人再恢复过来就没有以前那个精神头，没有那个身体状态了。所以老人家最怕就是摔跤，因为我们现在这个年龄80多、90多，我们还有最高寿的97岁了。您和我爷爷差不多大，我爷爷今年96岁了，然后还是在家由我爸爸和叔叔轮替着来照顾。所以呢，我们在这的老人家有这样的一个集体，有共同的语言，大家在一块很开心。我们呢要把这样的东西把它用好，避免我们发生这样的危险。因为老人一旦摔跤会出现很多种的这个情况，所以呢我们也要学会保护好自己，我们也给工作人员减轻负担。其实咱们自己健康了，一直这么健康下去，就是给孩子减轻负担的。我们呢也祝愿各位爷爷奶奶身体健康，越来越高寿。老咳嗽经常拿这个位置这么吹，特别管用。吹干了，你看这衣服干了，是不是很舒服？这整个是胸椎到腰椎到颈椎，这地方一旦受凉，它都会产生很多的不适感。一旦咳嗽的时候，拿这个一吹，吹完了2分钟到3分钟，咳嗽立马就停下了。不客气不客气，只要是夜里一咳嗽，拿着一吹就好。晚上睡觉时候给自己腿吹一吹，你坚持吹一吹，你这个关节发软就能改善了。这个就是帮助你这个关节的血液促进循环，你这个血液循环加快了，你的能量才能过来，你的腿才能有力气。祝你健康长寿啊！长命百岁，长命百岁。辛苦了，应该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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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起来就。小红书